流感高发，有孩子的家庭冬天要常备好这3种药，知道一个呢都能省很多事。第一个奥司他韦，专门对付流感病毒的药。咱家宝宝如果确诊了是流感，越早用上越好，能缓解流感引起的发烧、咳嗽、肌肉酸痛等症状，预防重症和肺炎的发生。第二个复方菠萝蛋白酶肠溶片不仅能缓解普通感冒和病毒性感冒引起的发烧、鼻塞、嗓子疼的症状，还是呼吸系统急慢性炎症的首选用药。像孩子出现急慢性支气管炎啦、喉炎啦、百日咳等等，都可以直接用它。组方很简单，就是菠萝蛋白酶、猪胆粉2种。前者呢像小剪刀一样把痰液稀释并分解，促进痰液咳出体外；后者能阻断病毒与身体的结合，来降低炎症的反应。因为呢对孩子没有依赖性和耐药性，临床上呢常和头孢啦、阿莫西林啦、奥司他韦等抗生素和抗病毒药物是联用的，来缓解呼吸道的炎症，能有效的缩短疾病的病程，让孩子少受罪。孕妇和4岁以上的孩子都能用，并且肠溶片的剂型呢，让药物只在小肠被吸收，避免了对胃黏膜的直接刺激，不伤胃。但服用时呢，一定要整片吞服，不要嚼碎。第三呢，对酰氨基酚、布洛芬等等这些退烧药，对酰氨基酚呢，3个月以上的孩子小宝宝可以吃；布洛芬呢，6个月以上的孩子可以吃。